周指导，我想问一下，我刚刚得到消息说是嫂子现在正是分娩期，我想问一下，昨天晚上你知道需要到支队汇报可能会前往九寨沟增援力量的时候，你是在哪里？我正在家里。那你在干什么呢？陪妻做助产运动，是希望她生产的时候能够轻松安全。那嫂子的预产期大概是什么时候？就在这几天吧，随时可能生产。那现在既然嫂子预产期就在这几天，但是你又突然接到命令，需要奋不顾身前去一线救援，不能陪在妻子身边，你现在最想对妻子和孩子说的话是什么？就是想让他放心，我一定会平安回去，陪着他一起迎接我们新的小生命的到来。